2025年刚刚过完一半，白银的价格呢已经涨幅超过25%了。白银这个在贵金属世界当中一直被称为黄金小弟的品种，突然冲上了热搜。不仅价格在涨啊，资金也在疯狂的涌入。全球最大的白银 ETF SLV 持仓创下了历史新高。很多人关心这波行情还能追吗？现在上车是不是已经太晚了？今天呢，我们就来讲清楚白银为什么突然爆发了，未来还能不能再涨？普通人该怎么配置？我们先快速回顾一下最近几年白银的走势。2020年疫情爆发，全球呢放水，白银价格从13美元每盎司一口气涨到了30美元每盎司。2021年到2023年横盘震荡了整整3年。到2024年底，美联储释放了降息的预期，白银再次启动了价格上涨。白银的特点就是经常慢别人半拍，但是一旦启动，涨得比谁都猛。它既是贵金属，又是工业金属，它既能抗通胀，又跟经济周期挂钩。这波白银价格的上涨，第一个原因呢，就是政策驱动。美联储连续释放了鸽派的信号，市场预期今年下半年会启动降息的周期，特别是9月份。那么当通胀仍然在高企，利率下调，那么就意味着实际利率要走低。而黄金跟白银作为无息资产，最怕实际利率高，一旦实际利率下降，它们就会变得更加吃香。金价呢，先是涨了一波，白银随后补涨，这是一般行情启动的一个逻辑。第二个推手呢，就是资金面。我们看到啊 ，SLV 等全球主要白银的 ETF 持仓创下了历史新高，是真金白银在流入市场。不仅是散户啊，包括对冲基金和部分长期资金呢，也都开始增持白银。而这波资金最大的亮点就在于有国家级买盘入场了。很多公开信息显示，俄罗斯已经将白银正式纳入国家战略储备，每年要动用稳定的金额购入实物白银。这是从1970年以来全球首次有央行对白银重燃兴趣。你没听错啊，不只是买黄金了，有些国家已经开始买白银了。在美国2022年清空白银储备的背景之下，白银再次获得国家级层面的战略地位，是过去几十年从来没有过的现象。第三个推手呢，应该说就是供需基本面。白银不仅是简单的避险商品，它还有强烈的工业属性，特别是在光伏呀、半导体呀、电动车、5G、数据中心等这些产业链当中，白银都是不可替代的关键原料。一辆电动车大约需要呢将近1公斤的白银，而白银的供给端正在萎缩，很多矿山资源枯竭了，新的勘探和开采周期又会很长。更关键的是啊，伦敦白银市场的租金利率从0%飙升到了5.5%，这就意味着市场上现货白银已经严重紧缺，借都借不到了。这不是炒作，而是实打实的供需失衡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横向对比一下黄金跟白银，帮大家理清配置的逻辑。黄金在过去的20年当中啊，一路上涨。2005年的时候是每盎司400美元，涨到现在每盎司3500美元，整体稳中有升，抗通胀加上各国央行的增持，是黄金储备资产的一个核心逻辑。白银在过去20年呢，2005年7美元每盎司。2011年呢，出现了暴涨，涨到了50美元每盎司之后呢，又出现了一路下跌。白银的走势可以说极其波动。那黄金看起来适合长期定投防守，白银呢适合波段进攻型投资者。我们再来看一个关键指标啊，就是金银比。金银比就是黄金的价格比上白银的价格，历史平均呢大概就是在60，现在大概是在80，这就意味着白银相对便宜。但是要记住啊，金银比不是买入的信号，而是在提醒你，白银可能具备补涨空间，但是仍需要观察它的催化剂。就像这波行情，必须有降息的预期啊 ，ETF 等大资金的涌入，还有国家买盘等多重刺激才能够成立。很多朋友问，白银是不是像黄金一样买点实物存起来就行了？那我必须要提醒你啊，在中国投资实物白银呢是非常不灵活变现的。首先呀，这个银行柜台是不回收的，金店呢基本上不收银条，还有就是白银的回收渠道非常的散乱，很容易给你压价，而且物流和变伪的风险非常高。黄金的用途呢是储备资产加上
饰品啊，白银呢是一种工业原料加上饰品，黄金的投资稳定性相对来讲比较高，白银呢就比较低，它波动非常大，它属于猛涨猛跌型。黄金的价格呢，在过去20年甚至更长的一段时间当中啊，都是缓慢爬升的。那对通胀的对冲作用来讲呢，黄金更强。白银呢属于中等偏强，富人买黄金，穷人买白银，白银是穷人的黄金，意思就是说呢，银价相对便宜，但是在通胀到来的时候呢，白银其实具有跟黄金一样的抗通胀属性。黄金对政策的敏感度啊是非常高的，那白银更高，因为它的波动性更强。如果用动物来打比方的话呢，那黄金的走势就像老黄牛一样，是慢涨，但是稳健，适合保守型的投资者。那白银呢，就像野马一样，如果它脱了缰绳，它跑得非常快啊，也适合非常激进型的投资者。要投资白银呢，有这样几种方式，一个是实物银条，第二是白银的 ETF， 第三呢就是纸白银，比如说大的国有银行都有纸白银等银行的账户产品。除此之外呢，还有一些比较小比例的收藏银币、银章等等啊。但是这些呢，总体来讲跟实物白银一样，变现的时候会比较麻烦。那今年白银价格已经涨了这么多了，现在还能不能买白银呢？我的建议是啊，如果你是做资产配置的，可以开始少量的分批建仓。那如果你想做短线追涨的，建议呢仔细观察一下美联储是否会真的降息，白银是否回调以后再考虑介入。这波白银的行情啊，不是单纯的黄金补涨，而是背后有国家级的买盘，加上供需错配，加上资金结构转变的一波独立的行情特征。别忘了，白银的波动是远远要高于黄金的，所以控制仓位，分批进场才是普通人最好的办法。不过，在你考虑投资白银之前呢，还是有几个经常被忽略但是非常关键的风险，我也必须提示大家。第一，白银这个市场历史上多次发生过被操纵的案例，1980年代的亨特兄弟事件，还有后来华尔街大投行被指控操纵白银价格，比如说摩根大通，一度就曾经靠做空期货囤积现货来控制白银价格的涨跌。而现在的市场，期货交易里面有超过80%的仓位都是看涨的，一旦出了利空，那很可能就会出现集体踩踏式的暴跌。第二，白银的波动非常巨大，别看它最近涨得很猛，但是一天涨跌5%以上都是常事儿。像2020年的10月，有一周它就突然暴跌了12%，如果没有心理准备呢，真的扛不住。第三，白银的产业需求呢，也许没有大家想象的那么稳定。比如说这个光伏产业，现在呢正在研究一种叫做银包铜的替代技术，未来5年有可能让白银的用量下降10%以上。最后呢，就是这个政策风险也是不能忽视的啊。你像特朗普呢，一轮又一轮的关税措施，就可能会影响到全球供应链，连带着对白银的工业需求也会带来冲击。所以呀，白银投资现在看起来非常香，但它不是无脑买入的品种，它的风险和机遇永远是并存的。操作上呢，一定要给自己留后路。总结一下，我们今天呢讲清楚了白银今年的走势这么猛是为什么，就是因为它的政策、资金、产业3个方向的3重驱动。我们又分析了黄金和白银它们不同的属性、投资策略和不同的风险。我们还告诉大家怎么买白银最安全。那相对来讲，流动性最好的是白银 ETF。还告诉大家呢，买实物白银需要谨慎，因为变现很困难。当前能不能买，要看时点、看仓位、看市场的情绪。那最后呢，大家有没有投资过白银呢？你觉得投资白银更像是机会还是一个陷阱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我是素，我们下期见。